是能说很多遍，可随着时间慢慢老去，你会懂很多遍。有时候想只为你用你双眼来看这个世界，就能把你锁在视线，因为你是我的世界。有时我想要借口能自愈，聆听你的温柔来整理我的思绪。我以为我们不会变掉，年轻的约定，怎么你先变老？觉得自己没有表现好，蛮走音，没关系啊，就是学习嘛。对啊，我们也觉得那是一个随性创作哎、欸。哇、哦，你如果不讲，我们就有哇，好 freestyle 今天。嗯、freedom 歪歪的。对，不 ，freedom 有点歪啊、嗯哦。而且我觉得高晓轩很可爱哎、欸，我现在看着你的侧面啊，然后你又拿着麦克风，你的这个头跟这个麦克风根本就一样哎、欸，怎么那么像？现在连配色都一样，哎，头发好软哦。嗯。谢谢哇。这是一个夸奖，对、啊，是头发好软，对。就是开启了台北来的纯净的小店，帮我拍新的小店。